哎呀，小黄，你看这家的要醒了是吧？小黄，我肚子，哎，这家舒服。哎呀，你这肚子挺暖和啊，我这手，你看小白咬我衣服呢。哎呀，这俩活宝。从车上待着吧，外边太冷了。哎呀，躺会儿，躺会儿。哎呀，哎呀，舒服。哎呀，小黄，你这家的挺暖和，肚皮呀，还给我捂手，捂手。动手动脚，哎呀，哎呀，现在已经9点多了，哇，看看，哇，这个玻璃，这风太大，今天是又是小雨，绵绵细雨，还刮风，而且温度低，没有太阳，哎呀，今天是最冷的一天，比昨天都冷啊！啊，昨天这家还不太动手，今天都是哈气，说话都哈气了。哎呀，行了，这家9点多了，这该出去尿尿去了，撒欢去了。你看看，嘿嘿，这家老厉害了。哎呀，跺脚！哎呀，看看我这10年老卤汤啊！哎呀，昨天做的10年了，哎呀，完了，我这宝贝怎么碎了呢？哎呀，昨天应该风太大了，哎呀，这风一点阳光都没有啊！哎呀，看看拧了，冻着了。哎呀，得留着吧，10年老卤汤太好了。哇，今天卤点啥呢？哎呀，哎，哦，哎呀，这吃啥好吃的？今天呢？哎呀，又整今天红焖肉、清蒸鱼，带个红焖肉、清蒸鱼，哎，这是海鱼，对，鲳鱼、苦瓜炒蛋，再来个芹菜炒焖，4个菜。又4个菜，你这太厉害。4个小菜。今天必须得升华了，这家太冷了，真冷。人这炉子烤烤火挺好。哎，搬凳子等着走。一会儿我对，一会儿搬凳子坐着，一会儿把桌子搬过来。桌子搬过来，这搁屋吃饭呢。哎呀，把这宝锅又给刷了，给刷干净，太亮了，你这家。那清蒸鱼啊，正好可以照镜子了。那可多好。改天刷干净。哎呀，行，我搬桌子去，这家太冷了。哎呀，从炉子这坐着吧，篝火晚会，这升华。哎呀，太冷了这家，外边风太大。拜拜。哎，跳舞跳舞。哎，你看小白老厉害了。哎，这桌子大，太高了。这桌子大点。原来我都一下就完事儿，这个还得清蒸鱼上锅了啊！你看这一开这烟，啊，这正好了，这凉好了。这个是炖肉，是哇，这肉炖萝卜块，萝卜土豆焖肉，东北吃法，跟伦敦似的。这俩就够了啊！这炒菜啊，你反正你这小菜你是做饭当享受。对，你不嫌麻烦啊，不嫌麻烦，你是做饭当享受，它就有意思。搁俩，你要一般人他就哎，弄俩就得了。你这样整俩那4个小菜，挺好。苦瓜，哎呀，都坐这边烤火，这家火旺。这个难。啊，太暖和了。这北洋市烤火多好。对，这家这屋里的温度比外边得多5度，一火旁边更暖和。我旁边更有意思。哎呀，我这冻脚啊，主要是动手动脚。这家红红火火的，清蒸大海鱼，老厉害了。芹菜炒肉。咱们今天4个菜啊，跟小三轮兄弟醉酒当歌了。清蒸大海鱼，哎，焖肉，好 ，OK。芹菜炒肉，鸡蛋炒苦瓜，哎呀，
又小酌一杯，开喝了。来，杨梅酒是吧？这酒口感好，你尝尝，你一碗没问题。啊，那就来一碗，好，口感特别好。 OK。你喝着咋地不咋地，但是别喝多了，喝多了后半截。就这么多吧。这也40度的。OK 啊，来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哥俩，解渴，暖和暖和。尝这鱼，尝鱼吧。这海鱼冷的，一蒸就加生了。怎么样？自带咸味。这家太嫩了，这个。应该不错。这还没啥事儿。没凉，你看我不是问你，先拿出来早都凉了，凉不好吃。下午冷了，烤火。来，喝一个。喝一个。冷，实在冷了就上档。哎呀，这过年还是冷。过年时候更冷。那不你初9下来的吗？你海南过年那几天还有点凉。小白，要不是世间万物啊，他爱吃啥都有，所以他大地啥都长，没有人类不能吃的，你长啥都吃。我就不喜欢吃香菜。香菜好多人都爱吃，大多数人都爱吃。是啊，我不喜欢吃，但是我吃也没事儿。我不像有人吃了这么弄的，我不是，我就是喜欢不喜欢。所以这大地能够包容万物嘛？你不愿吃啥觉着还啥都有。喝茶呢？不是，我吃完饭就喝茶，我这啥也不好了。无欲无求啊！我也不爱，我现在游戏都不玩，啥也不好了。对你年轻时还玩游戏，现在王者都不打。你不玩游戏啊？都卸载，有啥都不玩现在。不玩游戏，电脑我都少几年没碰过了。哎呀，我现在吧对这个自媒体这一块吧越来越不感兴趣。拍来拍去，咱不说挣不挣钱，反正我是不挣钱，挣不多少钱。我也一样，就是感觉现在也有时候，我今天都不想拍。为啥我今天没做完？我让你做的，我偷懒儿，我都不想拍。拍来拍去吧，就感觉很累，没意思了。对，拍时间长之后，你看你都发好几百个作品了，我都发1600个。我到你少2/3。对呀，我早都，你看一个人正常的一个平凡人，一天没有那么多新鲜事儿。对啊，都是粗茶淡饭是吧？一日3餐。完你拍的多，你挣钱可能你还有动力，我不挣钱吧，我就没动力。现在我对拍自媒体这一块，就我将来有个回忆，有个念想就够了。那你要这样想，那就还有点动力了。要没有这点动力，你更不干，钱也挣不着。对啊，又老累，老繁琐，还得剪，还得拍，还编。对啊，还发还导，完了又挣不着钱。你要没有点动力，那更没有点念想，那更。我现在就是啊，我现在拍段子拍自媒体，就是为了将来有个不玩了，有个回忆，有个念想，就为了这个而拍，对吧？但是啊，自媒体为啥原来好多人说啊，自媒体这么挣钱，那全国人民都喜欢自媒体了，那谁还干工业？谁还当科学家？谁还当教师？后来就前年的我刚出发时候，我刚有点那个正面一见政府10、100的时候，就好多评论在那说，当时我就知道，我就给他回，你知道吧？回评论，我说你放心。就是全国人民不可能都适合自媒体，自媒体也不适合你任何一个人，任何一个人也当不了科学家，科学家也不适合你农民干，是吧？它是互相的，
不可能全国人民都适合自媒体。像你这样挣不着钱还一直在拍，对吧？挣不着钱我也在玩，虽然我也在旅行。我的旅行目的不是为了挣钱，是为了在路上的快乐而已。对吧？要说现在干自媒体非常困难，你像我这样的，你虽然挣钱是能把这饭钱挣出来，但是你老累，你还得每天你苦恼着怎么拍视频，你不能今天炒苦瓜，明天炒苦瓜，是吧？这说白了，你要他也跟做生意一样，你得有投资。比如你天天吃大肉，它播放量确实是高，你买个大烧鸡，买个大鸡腿，它确实比你原来播放量高。你天天炒个粗茶淡饭，那肯定就播放量低，这都正常的。但是这个，我觉得这就是生活，绝对是个生活。但是它不适合所有人做。你看这么多人做，他有几个挣钱的？但是做不做啊，挣不挣钱，我这12年在路上，挣不挣钱对我来讲，做自媒体刚实行几年呢？3年，不超过4年，对吧？但是我都玩12年，为啥能坚持下来？咱就喜欢喜欢旅行，在路上。对你这种是，为啥我都已经总结了？人的精力是有限的，如果你的精力80%都放在玩上，完了旅行上，你做不好自媒体。如果你的80%精力都放在自媒体上，怎么钻研自媒体，怎么拍视频上，你也旅行不好。你虽然看你在玩，就像我一样，我一直在玩，但是我一直玩了半天，最后肯定没有你玩的好，因为我的精力都放在拍视频上了。为啥我能不说起来吧，对吧？还能挣点钱。所以都是人的精力本来就有限的嘛。如果你现在，比如我带你，你天天研究自媒体了，到最后你确实能挣到钱，当然你肯定就玩的不好了，知道吗？这鱼和熊掌不能兼得。对，按我过来，世间万物都是皆能此理，鱼和熊掌不能兼得。说白了，为啥我现在羡慕像你这种，像那个前天你老哥那种，对，你也不拍自媒体就玩12年，你1年收入没有，这样人12年没有收入，人也玩了，你玩的更好，对啊，没有任何压力，他不会想明天我怎么拍什么视频，明天我吃什么，明天我怎么拍，他不考虑这个，他只要考虑我明天去哪玩。明天我怎么舒服怎么来，就是咱俩达不到人那个境界。但是还有别的苦恼，你比如他没钱的时候，肯定我想吃红烧肉，他买不起。但是他都已经12几年了，肯定是都已经想开了，是吧？对。就是口腹之欲或者这饮酒啥的，他只是肉体的需要嘛。人家这样就是灵魂嘛。今天4个菜饭菜不太好，但是聊得特开心。